接下来我们回复，等于有点稍微回忆我们上个礼拜的那个 Line Camera 啊、那我们继续往下教。上次我们教到的是照相机可以拍照，那相簿呢，基本上就是看你的那个相机里面的所有照片，你要把它叫起来做什么事情这样子而已。哦，那另外呢，我说比较有趣的就是美容跟拼贴，我们今天来讲一下。来，首先美容，美容一点进去之后，一样是照相机跟相簿，你要哪一个？照相机就是现场马上拍一张，再来做处理。然后呢，相簿就是从你曾经照过的照片里面挑一张起来做处理。OK，那假设我是选照相机好了，我就现场拍。比如说呢，好，现在面对的是我，好，我说啊，哎，因为长得比较多青春痘，好，我就来做一些处理哈。比如说我现在现场来拍一张，好，拍了，好，假设你现在确定要用这一张了，好，这一张呢，这边可以选第一个，这边的有几个功能，可是这边我们先看一下底下除了这些功能之外，还可以慢慢拉，往这边拉，哎，往这边拉，是不是字眼就熟悉了？FX 特效的，外框的，然后呢，另外呢，你是不是要再多加一些图？就是再多插一个图，有那个星框的边，然后这边呢就可以那个什么，可以那个涂颜色，画笔涂颜色的，然后这是打文字的，有没有？好，刚才我们一跑进来的是最左边的第一个功能，叫做肤质。其实，在肤质的过程当中，刚才原先的明亮度跟平滑度都停在最低的，可是我刚才还没有拉，它自动就会帮你去侦测，侦测了之后慢慢帮你处理，哎，稍微做一个简易的处理之后，哎，皮肤就稍微好一点点了，但是事实上你就算把这个平滑度再拉高一点，有时候皮肤看起来还是我有青春痘，还是会有青春痘，还是有一点点，但是又好一些了。各位不知道看得出来吗？还是有一点点的哈。那没关系，那这个亮暗的话，各位可以看一下，我把它调到明亮度调到最亮，跟明亮度调到最暗，以及平滑度刚才是最平滑的，跟最不平滑的，各位就可以看这个差异出来。OK， 有没有？皮肤就真的就有差，对不对？但是它做一个基本的处理，这是皮肤的部分。然后呢，那个我们先跳一下比较相关的，第五个叫美肤，美肤，因为我觉得平滑度调那么高了，我好像还是青春痘还是很明显，我就弄美肤。然后美肤这边就有一个消痘痘，OK，消痘痘可以消什么呢？比如说呢，像我这下巴稍微暗了一点点，而且好像这边的，其实这边算有点胡须呢，然后有一点弄得这样子，看起来黑黑的，觉得不好看。好，你就可以去在这边点一点就好，点一点，点一点。其实点一点，它的做法是，它把周围相关的颜色帮你融合在一起。你看我点的时候啊，各位有没有注意到，我点的时候，它是一个圆圈圈，圆圈圈所刮的范围，它会把那个颜色稍微综合匹配，涂均匀。所以，如果今天临时有一个痘痘，真的有一点的痘痘在的话，你这样一弄，它就帮你平均掉了。那你觉得这个圈会不会太小？你这边可以设圈圈大一点，比如说呢，甚至这边我这块黑黑的，其实是阴影，我也觉得不要。那你可以跟旁边这边比较亮的地方一按，圈圈很大，稍微淡了一点，你再多弄几次，它就慢慢融合。有没有发觉它开始有跟旁边的慢慢融合了？OK， 就慢慢均匀了。OK， 那这边是程度，你每点一次，我需要那个程度要发挥到多少？如果你这边越小，你点一次它就改一点点，点一次它就改一点点。如果你的适用效果调大一点点，你每点一下它就改多一点，点一下它就改多一点。OK， 好，来，先请各位，当然如果你消痘痘也消好了那你就按完成但是我想大家皮肤都比我还好
所以可能这个功能上没有用到多少。但是呢，像我这个人哈，眼睛也小啊，所以我太太常常笑我眼睛还太小了哈，所以等一下我们再来教各位怎么把眼睛放大，好不好？来，各位先把这个那个肤质的部分，还有刚才那个亮暗的部分啊，亮暗的部分那个弄好。如果你这边 OK 的话，你就按完成就好了。哦，那如果你觉得刚才调整的我不要，我不要，我就按关闭。关闭它就会出现说你刚才调整的要不要那个套用。那我如果直接关闭，刚才做的效果就不会套用了。哦，所以各位调看肤质跟美肤这两个功能去试试看。